发现和分享手工的喜悦。这里是恭喜手工实验室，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极简配饰系列爱心饰品套装的钩边制作教程。整组套装包含耳环、长项链以及手镯，线材采用法国进口8号珠光蕾丝，搭配 24K 包金材质配件。制作方法十分简单，成品精致简约，可轻松搭配不同的造型。具体配色色号和钩针型号参考材料包详情。购买原版材料包可在淘宝搜索店铺恭喜手工实验室，或店铺号99350333直达店铺。如果想要第一时间收看更多更新的视频教程，扫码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或者新浪微博。这里我们采用的是文字图解，先看针法说明。 X 代表短针，V 代表短针加针， A 代表短针减针。爱心分为大、中、小三个尺寸，使用到的针法和规律都是一样的。接下来我们用大号爱心来做具体的演示。首先进行起针，将线在左手食指上绕两圈，右手将线圈取下，接着将线在左手小指上绕一圈，从食指和中指之间穿过，将线圈转移到左手的大拇指和中指上，右手拿起钩针，钩针穿过起针的线圈，绕线拉出，再次绕线拉出，这样起针就完成了。接着我们进行第一圈，先钩一个锁针作为起立针，接着钩针再次穿过起针的线圈，顺时针绕线拉出，钩针上有两个线圈，再次绕线直接拉出，这就是一个十字形短针。注意所有的短针全部都是十字形短针。接着我们用细的铜丝或者别针来在第一个短针的针目上放一个记号，针目就是短针上方的 V 字形的两根辫子。第一圈一共要钩六个短针，我们继续往下钩，钩针绕线拉出，再次绕线拉出。六个短针完成之后，可以先放开钩针，可以数一下针目， V 字形的两根辫子就是一针。接着我们来收一下起针的线圈，先轻轻拉动线头，两个线圈中会有一个活动，先拉紧活动的这个线圈，接着再拉紧线头，这样线圈就收好了，钩针重新挂好线。接着将钩针穿过开始放记号的这个针目，我们要钩一个引拔针结束第一圈。钩的同时将起针的线头放在钩针的上方，绕线直接拉出，引拔针一定要拉紧。接着钩一个锁针作为第二圈的起立针，同样在之前标记的这个针目上钩一个短针，接着转移记号的位置到刚完成的这个短针上，便于在这一圈结束时找到引拔的位置。接着在刚才这个短针的
同样的一个针目中再勾一个短针。勾的同时一定要注意将起针的线头放在钩针上方一起收进去。这样我们在第一个短针的针目上勾了两个短针，这就是一个短针加针。第二圈的编织规律是在第一圈的六个短针的针目上分别勾一个短针加针，也就是每个针目上都勾两个短针，完成之后一共是12针。大家按照这样的方法将这一圈勾完，注意根据图解最小号的爱心只需要加针到这一圈就可以了。第二圈全部完成后，同样是在一开始第一针，也就是记号标记的这一针上引拔结束。引拔针一定要拉紧。起针的线头因为已经收了一圈，这时可以先剪断。接着我们开始第三圈，同样勾一个锁针作为起立针，接着在引拔的同样的这一针上再勾一个短针，同样转移记号的标记的位置。接着在同样的针目上再勾一个短针，也就是相当于完成了一个短针加针。在下一个短针的针目上勾一个短针。第三圈的编织规律是每隔一个短针勾一个短针加针，完成之后一共是18针。注意中号尺寸的爱心只需要加针到这一圈就可以了。这里是第三圈已经完成，第四圈已经起好了起立针以及第一个短针，并转移了记号标记的位置。接着在下一个针目上再勾一个短针，在第三个短针的针目上勾一个短针加针，这样子错开加针的位置会看起来比较美观。这一圈的编织规律是每隔两个短针勾一个短针加针，完成之后一共是24针。这一圈完成之后不再需要进行加针，之后的第五圈到第七圈全部都是不加不减的短针，也就是每一圈都是24针，大家自行完成。这里是爱心的上半部分已经完成到第七圈的样子，上半部分我们需要完成两个，第一个完成之后最后勾一个锁针断线，第二个半圆在最后一针引拔结束后不断线取出第一个，我们来进行两个半圆的连接。左手挂好线，将钩针穿过第一个半圆的第一个针目，直接勾一个引拔针，将两个半圆连接在一起。接着勾一个锁针，开始下半部分的第一圈。
在引拔的同一个针目上勾短针。大家仍然可以在这一针的针目上放记号。接着再不加不减的勾五个短针。接着我们要开始减针。减针的方法，钩针挑起下一个短针朝向自己的这根辫子，就是外侧的这一根辫子，再挑起下一针的同样外侧的这一根辫子。这时钩针上有三个线圈，同样顺时针绕线，从前两个线圈拉出，再次绕线，直接拉出，这就是一个短针减针，这种减针方式会比较美观。接着再不加不减勾六个短针。这一圈的编织规律是每隔六个短针勾一个短针减针。这里再演示一次减针的方法，钩针挑起下一个短针的一根辫子，再挑起相邻的下一个短针的一根辫子，绕线拉出，完成这个短针。这里已经完成了第一个半圆上的最后一个减针，相当于第一个半圆的针数我们已经完成，接下来要直接跳到另外一个半圆的第一针上勾短针，同样是往下按照每隔六个短针一个减针的方法完成，这样两个半圆就完全连接在一起。这里完成了最后一个减针之后，回到第一个半圆初始的第一个短针针目上引拔，结束这一圈。下一圈是不加不减的短针，之后每遇到需要减针的函数，大家根据图解按照相应的间隔的针数进行减针。需要注意的是，中号和小号爱心第一个减针函开始的针数与我们演示的大号是不一样的，分别是间隔四个短针和两个短针，大家注意根据图解来自行完成。由于蕾丝线的作品非常精致细小，所以当完成到一定程度时，不好拿的时候，我们可以开始往里填充棉线。这里我们使用的是同色系的棉线来进行填充，填充到一定程度时就可以剪断，继续往下钩织。这里已经完成了最后一圈，我们需要预留15公分左右的线头断线。由于是一边钩织一边进行填充，所以最后我们需要再补充一些填充物，让爱心相对有型一些。填充完成后，我们将线头穿好针，从第一针外侧的这根辫子入针，穿一针，
分别从最后一圈的每一针外侧的辫子入针。全部穿好之后拉紧，将线头打一个结，从最后收针的中心穿入，从爱心的任意位置穿出，将这个结固定在爱心的内部，再从刚才出针的位置穿回，任意位置穿出，这样来回穿几针，将线固定在爱心的内部，最后剪断线头，轻轻捏一捏，这样就完成了爱心的制作。接下来我们进行配件的安装，先用钩针在爱心两个半圆中间的位置稍微将针目扩大一下，接着取出一个5毫米的开口圈，用开口圈辅助工具将它打开，从刚才我们扩大后的针目穿过，将开口圈固定在爱心的中间位置，接着再取出一个4毫米的开口圈安装上去，合上5毫米的开口圈，4毫米开口圈也调整好，接着再取出一个5毫米的开口圈，同样打开，安装到第二个4毫米的开口圈上方。这个最大号的爱心我们是作为毛衣链的挂坠使用的。取出确定好长度的链条，穿过开口圈，固定好挂坠。接着我们要在链条上固定弹簧扣，使用4毫米的开口圈来连接项链和弹簧扣。按照这样的方法分别安装好弹簧扣以及另外一侧的挡片。这样项链就安装好了。接着我们用中号大小的爱心来制作耳环，大家也可以自行选择不同的尺寸。这里我们使用的耳环链条的长度是3公分左右，大家也可以根据喜好裁剪不同的长度来安装，只需要注意裁剪链条时链条上的线圈最好确定是双数的，这样当耳环安装好之后，爱心会朝前而不是朝向侧面。确定好长度之后，直接用剪刀就可以剪断。接着同样在爱心中间的位置用钩针扩充一下，同样用5毫米的开口圈，安装在爱心上。
再将链条挂上去。合上开口圈，接着使用4毫米的开口圈来连接链条和耳钩。连接耳钩时，要先确定一下爱心的有引拔针的这一面，这一面安装在与耳钩的背面同侧，不要安装到正面。最后合上开口圈，耳环就安装完成了。手镯部分的安装与项链其实是一样的，同样是用两个5毫米的开口圈和一个4毫米的开口圈来连接，最后一个开口圈安装在手镯上就可以了。恭喜手工实验室，感谢您的观看。想要第一时间收看更多更新的视频教程，就拿起手机扫码关注我们吧。